大家好，我叫朱。上两集呢，跟大家分享了 Paddleboard 的排列还有配线，这集呢要来跟大家分享 Paddleboard 的音色。OK， 那大家听到的声音呢，都是从这边 Strymon 的 Iridium 出来的。那我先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设定。Amp 呢，我是习惯设定在 Chime， 就是 Vox Type 的音箱。那 Cap 我会选择在 C。EQ 的部分呢，高频跟低频我都会设定在1.5的方向，中频我会把它置中。好，再来是 drive 跟 level， drive 我会设定在11点钟的方向， level 我习惯设定在2点钟的方向。 OK， 再来是 room 我就把它置中。 OK， 那我就用 clean tone 来开始跟大家分享。 clean tone 呢，通常我都会挂一点点 reverb。如果没有 reverb， 它就会有点干干的。好，那什么样的情况下我会用那种比较干的音色呢？就是比如说一些对点啊，或是 funk 的东西。对，像这种时候我会用这个。那 reverb 的话，我会弹一些比较像是这种的。它的氛围就会比较好一点。 OK， 再来是我 low gain overdrive。 我 low gain overdrive 是用这颗 King Tone 的 Dualist， 它有两个 channel， 通常我会把右边设定成伴奏，左边设定成 solo。 OK， 那我们现在听一下右边的音色。首先这是我的 King Tone，再来是左边的 overdrive。 因为左边是要拿来 solo， 所以我会把它设定成稍微再大声一点点。那右边的音量是大概这样子。好，左边。它虽然比较大声，但是它并没有比较破，所以有时候我如果是需要再更破一点、更黏一点的音色的话，我就会把两个 channel 都打开。它声音就会比较有黏着度。OK， 再跟大家分享我 high gain 的 overdrive。我 high gain overdrive 是用这颗 Origin 的 Revival Drive， 它一样是有两个 channel， 但是它的两个 channel 只能分开来用。所以我的银色这边呢，我是把它设定成 mid gain， 那橘色这边是比较 high gain， 然后声音会比较黏一点。但是呢，因为这颗原本就声音没有这么的破，所以我前面会再用一颗这个 TS808 去推它，让它声音比较稍微饱满一点。好，那先来跟大家分享银色这边的声音，这是我的 clean tone。 好， Origin。 好，再来是橘色这边，它声音很明显就比较厚重，然后比较有这个 body， 对，我是蛮喜欢这个声音的。然后呢，可以加一点 delay。一般呢，像我的 high gain 的 overdrive， 我都会习惯
在音量收到大概 2.5 左右的时候，它听起来会比较有点 clean tone 跟 overdrive 中间的感觉，一点点 crunch。OK， 再来是 Strymon 的 Mobus。Mobus 呢，它是一颗 Modulation， 它这边有12种效果。我没有12种效果都用过，但是里面蛮多种效果我都蛮喜欢的，然后效果也不错。那我今天跟大家分享三个我比较常用的效果咯。好，第一个是 Tremolo。用 Tremolo 呢，它听起来就会比 Clean Tone 再更温暖，然后因为它会震动嘛，声音忽大忽小，所以听起来会比较氛围比较好。好，再来是 Chorus 这个我也蛮常用的，就是弹 Arpeggio 啊，什么时候其实蛮好用的。OK， 如果没有 Chorus 呢，听起来就会像这样。对不对？好，再来呢，这个效果我自己蛮喜欢的，它弹这种就蛮好用。它的声音呢，很像旧的这种 vintage 的收音机的感觉。对，它有种 low-fi 的感觉。对，这个呢，我觉得 Mobus 这一颗真的是蛮好用的，就是它可以放在破音前，然后做一些效果，也可以放在破音后做一些效果。那可以自己去做一些搭配，我觉得可以让歌曲的氛围变得更好。再次 reverb 的部分 ，reverb 我是用这颗，它其实是让吉他的整体氛围变得。